你们少年，我是帅哥诶，足瘦诶，安尼啊喂，真诶啦！我少叫因导，我约我诶，人客啊，你来看一下吼，我少年真瘦到无有吼，即三十岁时阵你来看一下吼，我未未切了，大你看一下，还未切你一百公斤啊，安尼啊喂，即大颗啦，啊即切了变安尼啦，有无？我已经大颗啦，啊大到一程度了吼，高血压嘛，啊高我只要看要一百公斤啦，只要一百，啊只要过大过来高血压嘛。啊，高血压，你果是大口气，之后需要带啥？带尿诶，糖尿病啊，需要带前期、初期糖尿病啊。目前我看到的啦，大口的吼，拢无电火烧的啦。啊，咱算惊死你听有无？臭鼠仔惊死啊！啊，所以咱就来减肥。啊，就减袂落来，安尼啊，愈减愈大口。我讲是减肥上厉害的啦。我捌减肥一届，一个我捌一个月吼减十五公斤啦。我讲是减肥上厉害的。三顿拢啉汤啊！你想要啉什么汤就啉什么汤，贡丸汤就贡丸汤，豆腐汤就豆腐汤，素心汤就素心汤，啊是要啥泡面、泡泡茶啉汤，你三顿都甲啉汤，啊你话啊啉汤巴肚会枵，搁啉，啉到上尾了，一个月差不多啉一个月瘦十五公斤啊，但是吼、哦、你搁食，搁大口啊无效啊，本来是讲七十五，啉汤啉到剩六十，搁开始食，食到要八十，安尼啊喂，你们少年我是帅哥诶，足瘦诶，安尼啊喂，真诶啦。啊！我少叫因导，我约我的。客啊，你来看一下吼，我少人真瘦到无有无？即三十岁时阵，你来看一下吼。我三十岁，我帅哥的，晓无？迄时阵无美颜相机的，我三十岁无美颜相机的，是食老大块，晓无？有啊。啊，然后就走一百公斤啦。我讲我切，我以前我切危险无？啊，迄时阵我从来，迄时阵我囝十六岁尔，你阿妈未满十八岁听无？我想以前讲吼，如果危险无，我办两年啊才切啦。以前甲我讲一句话。胃切吼，伊嘛失败过啦，我就去切啦。啊，切了之后方便，我今日下晡入去切，隔工下晡放屁就回家，就再转去啦。胃切真紧，今日切明仔就再转啊。听未听啦？我你看伤伤口真细，这啦，有无？这啦，胃切一只。我未胃切了，大你看下，还未胃切一百公斤啦，安尼啊，胃只大颗啦。啊，这切了变安尼啦，有无？胃切的一个缺点就是安尼啦，你无切准哦，真大块，切了了几人安尼无？无，胃切了啊，未无饥饿感啦，你就巴肚未枵就对，一工无食应该就唔知，就无饥饿感，胃切就是安尼啦。啊，瘦瘦了有啥物差你敢知？第一吼未讲啦，安尼啊，我以前在困有无？我之前吼到某同齐困，一困下了，透早起某就无伫个啊。我某捌到困到天光的呢，我讲真个，伊惊寒，伊就走去楼骹困啦。所以阮某有时阮某迄个更衣室只门床，就是我咧困的时候，我咧讲就去遐困啦。拜拜拜拜拜拜，这大号的时阵啊，差不多这。嗯，大号的时阵啊，好无？啊，我切了规个瘦啦，啊，瘦人就变毛，你听变老。你看这大号的时阵人未敢老，你听未敢做臭老的啦。你把肩调了嘛？啊，一我切了规个肉就毛了，好无？你瞬间切了哦，减六十岁啦。即摆几公斤？七十五。我切了的时阵是七十四。然后这四年来拢是七十四到七十六，七十四到七十六，有时爱飘，即马七十五啦。胃切是安尼啦，胃切是就较健康啦，啊食较少啦。啊，胃的缺点是啥？你敢知？就我你也拄啦，好食的物件无吞袂落啊。我讲水饺安尼啦，啊表就是八粒啦，真棒啊啦，袂阁吞啊啦。我以前咧大锅上面有无？一百公斤啊，巴肚汤大听哦，巴肚汤大。安尼啊喂，迄大概啊，身骨洗洗有无？头安尼落安尼，啊就讲一句，哎、欸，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，看袂着你听有无？啊，即马瘦嘞，巴肚也消嘞，哎，大家嘛看得到，见面就话亲切嘞，安尼啊喂，我以前就即个好处啦，就是够瘦安尼啦，啊，体力变好啦，体力确实变好啦，精神嘛变好啦。三立新闻网，台湾前三大新闻网站，影片累积观看数超过30亿。九四要客诉，2020台美四次大选蝉联发烧影片第一名，人生惊叹号。台湾最温暖、正能量的人生故事都在这里。订阅三立新闻网 YouTube 频道，并且按赞、开启小铃铛。国内外大小事，下载三立新闻网 App， 及时新闻不漏接。